瑞宝躺在灰牌枕头上，贴贴吃着竹叶。没好没几秒，灰宝就和瑞宝争着一根竹叶。这是我看上先的，姐姐，这是我拿着的。正当他们争抢不下时，灰灰来了一招狠的，他直接把竹叶撸了下来。瑞宝马上呆了，还能这操作？姨母介绍说，现在瑞辉充分展现出双胞胎的魅力。一方面，瑞辉两小无猜，经常步调一致，共同去探索新环境，默契度十足。瞧，瑞辉这俩宝贝一起在福宝上享受着阳光和微风的画面，多么美好温馨，姨都爱疯了。另一方面，俩宝贝也爱抢竹叶吃，不过这种所谓抢，感觉就像是他们之间的一种游戏，一边贴贴一边分着竹叶吃。因为在送宝投喂零嘴时，他们在吃完自己的，并没有想过抢对方的，而是一起走向宋3岁，要求续零嘴。所以说，熊猫宝宝黏在一起吃竹叶，是他们亲密关系的体现，也是他们游戏和互动的一部分，有助于他们学习和成长。就像这次瑞宝被灰撸竹叶的举动给惊呆了，灰灰也是好聪明的，相信瑞瑞经过这次也会想到破解之法。姐妹俩就这样相互陪伴学习，共同成长进步，真的很美好。